用田园，天子山的空调表演。天子山这个景区还没有开，这个天子园这里是个亭子，是我们的城市村的梅花。我们正对面的那一大片白雾起的时空里，40多相对独立的时空聚集在这里，凌空俯视，他们酷似一群绿地浩木的神兵天将，所以被称为将军列队。还有手动将军列队，将军分工的典型范例。各位来宾，电梯运行过程中，如果有耳鸣现象产生，您可以通过张嘴或吞咽的方法来减轻这种感觉。百龙天梯以最高户外电梯会在入吉尼斯世界纪录，其运行总高度为326米，以每秒5米的